巴西德勒，今天呢，我今天在这里跟大家要分享一个比较特别的内容，那是精密淋巴大师的腹脏大法的这个内容的一个简介啊，也就是更多我们讲的可能是，比如说龙井宁的根本含的第一含里面包含了哪一些内容，第二含包含哪一些内容，第三含包含哪一些内容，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不会讲到细节，但是至少呢，就是讲的这些相关的一些内容也不是没有要求的，所以我希望大家观看这个内容的人至少都有说过四观点的一个人比较适合看这个内容。那四观点呢，无论是你得到过比如说十轮金刚或普巴金刚、细金刚、密集金刚都一样，只要是爆品观点、秘密观点、居易观点、这个智慧观点四种观点具足的完整的一个观点，叫无上密虚的观点，这个是各大教派都是共同的，所以你具有这个观点的基础上，你可以观基本的无上密法的内容，再加上当然你要去实修这个个别的法，或者进一步的要特别去学习的话呢，那就要得到个别的传承。所以呢，最起码你要阅读这些无上密虚的相关的内容的时候，你要有一个无上密法的一个基本的这个观点的基础，有了这个，然后你就再看的话呢，比较如法的。因为呢，你接触密法、学习密法，本质上应该是为了自己的殊胜的成就。你要获得这个成就的话呢，你也要愿意遵守相关的这个三昧业，这样才能这个利己利他。要不然的话呢，你就看了也得不到就是密法的相关的成就，反而呢可能累积一些造作一些这个恶业。所以呢，首先我希望你们看这个视频的人都是得到过金刚禅的密法的观点。第二个呢，另一个我想讲的是，主要针对得到过这个教法的传承的，就像上次在新西兰的瓦纳卡，这个我们的上师宗萨仁波切传了完整的这个相关内容的人呢，那他们更能够就是用这个来进一步的学习和要了解自己到底得到了什么样的一些内容的观点。所以这个是针对是无论是从宗萨仁波切那本也好，去年在尼泊尔也这个南根宁波仁波切这也要传过了这个法，所以那个时候我相信有一些华人弟子也有去这个参加，所以烈士这样的，无论在哪里跟谁有真实的这个得到过龙井净定的法的人来讲的话呢，这些讲解是我相信能有一点的帮助。这也是我今天讲解的重要的用意。再来说呢，就是我们首先一起大概的去看一下精密淋巴大师因为龙井宁定是精密淋巴大师的腹脏法，所以这个维基百科里面就有这样的精密淋巴或者人真精密淋巴。这个人真就是彻明，精密就是无为，
灵巴就是咒微咒或者精密灵巴大师。然后精密灵巴大师的这个他的诞生的涅槃的这些相关的这个年份呢，就是在这里已经写了，所以就是不需要特别去讲，因为今天要讲的重点不是精密灵巴大师的个人的传记，而且更重要要讲的是他的伏藏法根本含的一些相关的这个目录。所以呢，西藏宁玛派的伏藏大师 OK， 然后呢OK， 这个就是大概就这样。他发现了这个也很有意思的，就是也或者去除了这个伏藏，而且这个伏藏法，每一个这些伏藏大师的个别的伏藏法都有一个自己特别的名称。这个名称就像一个产品的一个品牌一样的，就是每一个都有自己的一个特别的这个名称，所以精密灵巴去除的伏藏的品牌，伏藏的名称叫做龙津宁德或者龙津仙水，这个非常重要的。然后呢，他呢就是 OK， 精密灵巴大师呢，他说从一生为出家设的，这个从小时候在寺院里面学习，但是没有正式的去出家，因为藏传宁玛的传承里面本身有一个叫阿巴，也就是一切事的传承和拉琼，也就是出家的传承，所以精密灵巴大师呢属于一切事的，但是呢，他的因穿着上一些发型各方面的就是一个不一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我们从他的发相上也能看得到一般的普通的出家人不一样的但是呢，是不是完全那个用穿着能够分辨出他们的一些出家和在家的身份，没有绝对的。但是呢，精密灵巴大师的话呢，他在世的时候的穿着和这个他的形象就是这样的，所以呢，这个是非常容易分辨的，他就是精密灵巴大师。所以呢，大圆们三种信要给龙津仙水的传承等等等等，就是这样。所以这个后面呢，就是他的著作，比如说功德宝藏论、上师相应法、龙津宁德等等，他就是这边就是有几个列出的那个内容是他的这个相关的著作但是呢，我觉得呢，今天我们要这里最主要要讲的是什么呢？他的上师是谁？他的弟子又是谁？我们就是这些必须要先了解一下。那首先呢，他也有一些上师当然有他的上师，他的本身的很多的这个传承就来自于他的那个时候真正的去医治过的一些上师，就是他的上师。但是呢，从龙津宁的根本含来讲的话呢，他的最根本的上师是谁呢？龙钦巴大师。那龙钦巴大师和精密灵巴大师是不是同一个年代的人呢？也不是。那怎么一回事呢？在三义寺，在拉萨再上去的时候，一个叫三义寺，三义寺那边有一座山叫曲瀑，那个曲瀑山有一个山洞，是当时莲花生大师给9个弟子和25大弟子，这个给他们传那个巴达希鲁卡的特别传承的一个地方。所以精密灵巴大师在那边闭关修行的时候，3次从禅定当中就是面见这个龙钦巴大师。那个时候龙钦巴大师早已圆寂已经几百年了，可是他们之间就是有一个智慧神的一个连接，所以呢，龙钦巴大师的发生就是或者
报神或者反正究竟的这个智慧圣和精密灵巴大师的相续就是一个特殊的一个连接，所以禅定当中他见到的3次，他也又做了一个详细的记录，这个记录也包含在这个龙天经的根本函当中，所以那个时候他也发现了这个伏藏，或者取出了这个伏藏，或者从禅定当中显现了这些龙井宁德的这个伏藏。所以当然精密灵巴大师除了龙井宁德根本函之外，也有很多的著作，因为他是一个学者，他也是一个诗人，非常著名的一个诗人，所以他也有其他的著作。但是龙井宁的根本函为什么叫根本函呢？主要是龙井宁的这个伏藏法和伏藏法直接相关的内容叫做根本函。所以呢，这个根本函之外的其他的有一些精密灵巴大师的著作呢，就不包含在根本函里面。所以呢，也就是说呢，龙井经的根本函是精密灵巴大师的全集的一部分啊。这样讲大家就知道了啊。那他的这个法呢，当然呢，透过龙井法的加持，也就是莲花生大师当时就是这个的传给他的法，从他自己的大概他自己的内在的智慧，然后就悟出来的啊。所以呢，精密伏藏有一些不同的，比如说萨德，也就是说从地里真正的从山里取出来的，也地里从石头里取出来的，等等，有这种特别的，从空中取出来的。但是精密灵巴大师的伏藏叫功德，功就是密伏藏，也密伏藏呢，它就一个禅定的这种特殊的一个光明的智慧的一个状态当中，他自己就是这个显现出来的，叫做功德。功吧就是密伏藏啊，大概是这样的。在这个密伏藏的相关的，我在前面说了，叫做龙井宁的根本函。那龙井宁的根本函的部分呢，他这样的伏藏法后来他又传给哪一些弟子呢？精密灵巴大师有很多弟子，当中有4大弟子叫精密美学，就是精密4人，4个人，4人。所以就是第一个精密是精密伽瑞涅格，也就是精密伽瑞涅格呢，就是无为如来呀尊者。因为通称是我们就如来呀尊者，如来呀尊者，但是伽瑞涅格的前面还有一个精密，是精密灵巴大师自己的名字给学生去发明的时候，就是前面加了精密这2个字，精密是精密灵巴的精密。所以呢，藏地本身就很多都是以发明为主，所以就像他的这个新名一样的，就是精密。然后4个精密，第一个精密就是精密伽瑞涅格如来呀尊者，也就是巴珠仁波切的根本上师。第二个呢，精密成立我色，成立就是事业光之光，精密事业之光就是精密成立我色，它是第一世多出现法王。另一个叫做精密国恰，也就是精密盔甲的意思，金刚盔甲，所以它也是扎曲卡的，所以它也是。还有一个叫精密蒙察，蒙察就是奇妙，就是也是精密。所以就是这4个呢，一个是精密伽瑞涅格，第2个是精密蒙察，第3个是精密国恰，这3个都是扎曲卡的。我们现在的社区线
也就是都是离我们的这个家乡部落这很近的这个左右的地方出生的。非常有意思的是，其实他们那个时候，金米林巴是一个违章的一个人，然后他们在扎曲卡的一个康区的平原的一个地方的这样的一个牧区的，就是3个人。但是后来呢，他们去到拉萨，然后见到金米林巴大师，然后成为他的最重要的3个弟子，加上了就是多珠钦就是这个弟子，还有在不丹那一带也有另一种算法是金米棍珠那么叫，这个是不冲突的。反正总共其实金米林巴有5大弟子可以做，就是加上了这个不丹那一带的一个叫做金米棍珠蒙巴是当时的应该是不丹的这个名产啊，这个所以那个当时就是叫蒙。所以呢，透过这些，现在呢就是就是金米林巴大师的这个龙井宁德的传承，基本上成为整个宁玛的最主流的传承。为什么呢？因为后来透过金米成立沃塞尔，就是多珠钦法王第一世和还有这个如来呀尊者，他们2个有非常了不起的2个弟子，一个是第一世嘉文钦楚王部，另外一个就是巴珠仁波齐。那透过他们2个已经不得了了，所以整个的康区、安多逐渐呢，整个的这个藏区，包括现在喜马拉雅山，还有所有的这些大圆满的教法当中，宁德的传承就基本上成为最重要的传承了。那后来直到现在也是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传承。所以丁国法王他也有自己的其他的传承，也有自己的副藏，但是他的全集当中最多的最重要的部分还是龙井宁德的法。所以这次呢，就是宗喀仁波齐也是非常重视龙井宁德的这个教法的传承。所以呢，每一个个别有自己的一个传承，他可能是对他来讲他是自己的不共的，但是金米林巴的龙井宁德的传承就成为了所有传承的一个当中这个宁玛的这个至少传承当中呢，就是最重要的，也是一个共同的传承啊。所以呢，这个传承是特别的重要的，现在也基本上成为了主流的大圆满的主流的传承了。也就是龙钦巴的传承，再加上金米林巴叫根钦亚西偏执福子，所以就是一个是爸爸一样的叫，一个是子，就像马尔巴和米拉一样的一个在宁玛的传承里面，基本上就是这个除了当然是莲花生大师啊等等那些之外的，那就是他这2个是非常重要的这个龙井宁德的这个传承。OK， 所以当时呢，我就是在瓦纳卡，就是新西兰2025年的3月份，也借这个法的传承的时候，我就一个一个的，就是根据藏文翻译成中文。为什么呢？其实西藏呢一直以来有一个非常重视传承的这样的一个传承，所以这个传承呢，就像我们就是看了精密不是，就像宗喀巴大师啊，还有第50达喇嘛，还有门楞德钦啊，反正所有的这些高僧大德的全集当中，一部分是专门记录他们自己所获得的一生当中所获得的所有的这些口传观点的一个记录，而且他们会说是从谁什么时候得到什么样的法，这个法的传承是怎么来的，这些所有的这个血脉相传的传承的一个细节的记录的啊。所以呢，就像第50达喇嘛的这个他自己写的这个传承都应该有2000多页，或者甚至更多的这样的一个详细的一个记录，2000多页了。我大概来说的话呢，就这样的。所以呢，还有比如说丁国法王也是这样的。所以呢，这些呢就是一个传承，一个传统。但是呢，我看到很多在现场的
专门来上市，对上市是很有信心，而且很多人呢千辛万苦，甚至辞掉工作，面对各种各样的一些签证的问题，这种工作的压力、家庭的这个一些这个协调等等的，来到现场就发。上市念的从头到尾是藏文，当然观点是有一些讲解，但是口传就是口传嘛，不可能用中文念，所以他们根本不知道第一天念什么，第二天念什么，第三天念什么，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这有点可惜，所以呢，我自己呢就是一边呢。当时这个另外一位干部做口传的时候的这个口传的传的这个法本，然后就他念完的部分我再接过来，然后我就从头由自己一边看，阅读一边呢每一个的细节我就写下来，而且它有一个本来有这个开头有一个目录，这个目录里面的名称基部分都是简称的，所以呢，我就是完全看正文的开头的最完整的、比较最长的这个名字的写法，把它翻译成中文。当然，我翻译的中文不一定是完全100%正确，但是至少有一个参考的价值在。OK， 所以接下来呢，我觉得。我们就是要看这个龙井的根本汉，就是这个根本。为什么叫龙井呢？龙井把大师的在光明禅定当中获得他的加持，而才有这个复藏，所以叫龙井。宁是性的意思，定就是地，心地，也就是精华和的意思，精髓的意思，宁个听力。OK， 然后呢，这个。根本汉我刚刚说了，不包含整个的精密淋巴的这个精密淋巴的全记，这里面的根本的这个汉，还有这个当然是我们得到的观点和口传的这个一个部分。那这个细节呢，我觉得这里不用讲了，但是呢也可以，因为如果能看到这个讲解的人是当时在现场的一个法友的话呢，大家也要知道就是这样的。所以这个呢，根本还是本次仁波切和堪布专用的法本这个就是法本，而且这个是天赐仁波切的这个拉布张的。图书馆的仁波切私有的图书馆的收藏的一个内容，所以这个法那个法本版本，然后呢，当然这是精密淋巴大师，还有观点者讲总生亲自仁波切，那个口传的传授者是堪布索那姆扎西，他是现在不丹德瓦堂总是。是的，不丹的总摄寺，因为总摄寺呢，西藏也有一个，印度有一个，这是不丹的总摄寺的堪布，所以当时也是因为总摄仁波切从小一起，他也是定国法王的弟子，所以总摄仁波切那边也得到过的，但是这个就是定国法王也是定国法王的弟子 ，OK 是这样的。那这个说明的部分呢，我就可以。不用说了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接下来直接讲。第一个呢，那观点的部分是也不用特别讲，因为观点的部分包含在这个目录里面。我不是今天特别讲那个瓦纳卡的仁波切的讲了什么，今天要讲的重点不是这个而已，重点是精密淋巴大师的这个。那个龙井的根本汉的内容包含了哪一些呢？就是这些的，今天我们要讲的。那这个内容的第一函当中 ，OK， 这是一个第一函当中，它是叫龙井娘的之缘由记。这个我今天本来想就想的就是讲的是这些。那为什么叫缘由呢？就是精密淋巴大师在这个蒙瑜伽当中，就是开始就是去到了这个尼泊尔，还有曼源塔，
还有得到很多空心木的这个收集，然后就是获得了启发，然后那个过程，然后后来成为了他去的龙井宁的这个服葬的这个过程的，这个他的秘传，也就是外传、内传、秘传的一个秘传。所以呢，这个金明伦巴大师有外传，外传就是他在普通的这个就是从小到大的那个这个长大的过程、学习的过程、弘法的过程。但是秘传呢，就是比较特别的这些不共境界的一个传记。所以这个秘传的一部分，也就是龙井宁的这缘由记，缘由就是这个它的由来。用龙井宁的这个服葬的由来，它的名字叫什么呢？这个空心木大密语，所以这个就是金明伦帕大师是一个诗人，有时候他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著作和服葬的名称也比较特别。那空心木的大密语，就是这样的。OK， 然后呢，为什么叫大密语呢？它就是一个大小来就形容是非常大，然后密语呢，就是这个是一个不公的一个，就一个深深的，所以叫密语。OK， 大秘密绝首显现之传记，这是他的另一个传记，就是大秘密绝首。绝首是他就是自己一个禅定当中显现的各种的这个现象，他就是岁月无知。哇，这个就非常好听。这个岁月无知是他的名字，就是岁月的无知。哎呀，然后呢，还有再包含哪一些呢？就是这个自龙井宁的法，这是非常重要。自龙井宁的法就是来自龙井宁的法，就这个。所以呢，有一些呢全集不一定是自龙井宁的法，所以它也有一些龙井宁的呢，其实是里面还有一些细节啊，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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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什么，所以这个自龙井宁的法当中的就是命根之际啊，就是这个命根呢。宋州啊，持命敏感之际，所以呢，就是这个义的一个，就像它是一个形容，就是一个佛龛呐，类似这样的，所以呢，就也是有点这个藏文里面叫突举中部，所以呢，它就是一个盒子一样的一个概念。义的这个盒子啊，这个义的盒子打开了，这个盒子里面可能有宝藏、如意宝，就是这样的时候呢，它敏感之际，这个敏感呢，那个藏文说缩住啊，这个OK 就这样的，然后或者 OK 就这样，还有自龙井宁的法，持名根本，因为这个是一样的，持名根本颂嘎巴拉品。这个嘎巴拉品呢，嘎巴拉就是非常如意宝一样的，它是一种人间的如意宝，而且这个嘎巴拉呢，密法的特别的一个法物，特别的一个三昧一物，所以这个三昧一物的部分的一个品，嘎巴拉品特别动物，这个也就是一个只用一些密法的一个特殊的一个用品，然后来作为它的一个用来取这样的一个特别的一个名号命名的，但是实际上就是一个持名根本须，这个也蛮重要，因为金明伦巴大师的下面会有这个。他的三根本的里面叫持名踪迹，但是这个持名踪迹有它的一个根本序，先取出它的根本序，然后依照这个根本序才有它的成就法。所以这个基本上呢，伏藏大师的他们的所有的成就法会有根本序的一个要结合在一起的，所以这个叫根本序。持名根本须，还有自龙井宁的法，就是这个龙井宁的根本观点，
汪氏观点。这个汪氏观点呢，就是观点本身呢，这个名字可以说是一个国王要坐床典礼和这样的一个特别的一个仪式，也就是一种观点。所以呢，一个专论身亡的，这可能会就是要慎酌的这个意思，也是一种观点。所以呢，它就是像一个专论身亡只要慎酌一样的，让我们这些成熟的弟子透过观点，然后就成为了真正的密法的未来的金刚萨埵了。所以这就是一个根本观点。这个观点呢，本身就是有这个让你升级的意思了，身作一样的一个概念。所以这个我们现象学当中的这个如来藏或这个种子成熟，然后就是成为了真正的这个密法实修的这个资格授权。所以呢，就是就是这样的就着典礼一样的 OK。 所以叫做王氏观点。所以呢，内如力量观点OK， 就是内如力量是密法里面经常用的这个往那个你就把你比往这个也就是一个反正就是你就给予这个力量的一个内如外如的这个内如。这龙进行的法根本总义不是观点总义开显精要 OK， 这个可以的。因为呢，精密灵巴大师如果这个观点的话呢，观点的总义就是观点相关的一个总义，观点相关的一个比较一个详细的一个讲解，有一个注解或者一个解说那就是一个叫观点总义。那这个观点总义的话呢，整个的这个一些根本含有根本这个根本成本总集的这个或者一些包括更多一些包含关于观点的内容在讲的话，那就是这样的开显精要。开显是什么呢？就是非常精明非常清楚开显。精要的当然是有详细有清楚有这个非常这个讲到它的要定所以精要。这龙进行的法当中的外修上师瑜伽或如意宝，这个特别重要。因为上师与外修内修密修，这个都是这个如果一个大的复藏体系里面就包含了，这是一个复藏体系。所以为什么叫外修上师瑜伽呢？因为这个外修的概念是相对呢比较刚刚入门真正的开始修的时候，你能接触到的相对修法的方式比较简单吧，所以外修。其实是真正你修成就的话呢，它也是一个殊胜法，但是呢，相对呢比较容易的一个观想还有各方面的操作上比较没有那么复杂，叫做外修。那个如意宝呢，就是其实我们包含在罗天经的物价性的这个仪轨里面的 OK。里面的那个上师瑜伽就是这个法，也就是这个的。所以呢，如意宝，如果你仔细看，这个龙真经的这个前线的仪轨的长的多智钦法王写的那个长一点的那个叫什么？这个拼着妙道的话呢，那个后面的这个上师瑜伽的部分是比较有特殊，有这个复藏好的两个圈圈，中间有一和那个的，那个是代表着复藏。那所以呢，后来有一些其他的这个后者一个补充的部分不一定有，但是它的根本的复藏里面的内容是比较相对更简要的。所以呢，这个外修上师瑜伽如意宝也是精微灵巴的复藏本身的根本含的本身的一部分。诸贪嗔本体上师供养上师供欲给成就之海。所以有时候上师供和上师瑜伽稍微不一样。上师供呢，就是上师作为对境，然后以供养各种供养为主，外内密，还有这些气质供等等的一些非常这种一个广的一个广大的这种一个
展开来就是供养的这种仪轨叫上师供。所以像格鲁帕的很多的也叫拉玛丘帕，就是上师供。那宁玛也有各种的上师供，所以就是这是一个上师供的仪轨。所以上师瑜伽和上师供可能是供养上师的各种的念诵在里面，而且占大多数的这个主要的这个大部分的内容的这个仪轨的写法所谓的不一样了。所以上师供的仪轨它叫做成就之海，当然是上师供养上师的话呢，这是一个成就的根本了啊。还有那当然这个一些相关的，你看这个里面没有写到同时吉祥善的部分，没有说这龙金娘的，应该可能不是这个龙金娘子的伏藏法的部分，而且是吉米灵巴大师撰写的相关的内容，而且这个也要直接跟龙金娘子相关。其他的不包含在里面了。所以同时吉祥山原文吉祥山的原文，它就是吉祥山秘密通道。因为这个秘密通道为什么呢？它不是坐飞机去的，你就是要显现了你自己内在的真正的究竟的净土的时候，那是一个秘密通道了啊。所以就是其实究竟的同时吉祥山在我们自己的内心当中。所以呢，金明灵巴大师的这个原文里面特别提到明慧三道八律破障呢，就是这个内在的这个境界啊。还有呢，自龙进行的法的传承基金文给加持预留啊，这个一个传承基金文。那这个传承基金文就是每一个成就法的开头都有的，那龙金宁的法的传承基金文肯定有的，就是这样的。然后这龙金宁的法内修 ，OK， 你看外修在一个上师瑜伽，内修是这个三根本的尊的修法的当中的持名踪迹。持名踪迹为什么叫持名踪迹呢？因为呢，巴达耶利卡的传承呢来说的话呢，就是宁玛的教法里面有一个持名这个概念。这个持名当然有各种解释，但是这里的持名是什么呢？就是有八大持名，也就是说莲花生大师为主的那个君啊等等的，就是降龙书等等的，有这个8个持名，加上莲花生大师好像有9个啊。所以呢，这些共同的成就法，这些持名们。也就是传承的那些上师吧，都是传承上师。这些传承上师的这个共同的一个修持的成就法，叫做这个持名踪迹这个所有的持名都在里面，八大海鲁嘎的所有的传承的最根本的这个传承上师都在一起了。所以就是，而且为什么叫成就法，不叫上师瑜伽呢？上师瑜伽的修法呢，就是可能是这个相对比较简单。持名踪迹不是这个成就法的话呢，实际次第圆满次第的各种的观想的细节，一个一个要去展开，这种叫做成就法。藏文叫 rooftop， 所以呢，其实这些冥想的不一样，里面涵盖的内容的也个别的完全不一样的所以是这样的。OK， 自龙进行斗法，持名这个应急吧金药密擦密擦，对，那个是当时我也没有特别去翻译，因为这个密擦。这是这个它特别的一个用法的一个藏文的音译了，所以呢，这个持名印记呢，就是它这个持名踪迹的法的音译和现译，现译是我们从字面能够读得出来，基本可以用从字面能理解的，叫做现译。音译的话呢，就是透过你自己的一个特殊的一个巧诀，这个口诀，然后就是才能够有这个法的成就的，就授权的人才能揭开他的一些更深层的一些内在的秘密。所以这就是这个部分，就是一些成就法的这个修持的过程当中的一些特殊的一些观想。不在这个持名踪迹的仪轨当中的，还在单独的那些就是独立的，就是金曜密擦。然后呢，这个密擦的为什么当时特别用密擦呢？其实我也不是非常清楚这个比喻的意思，但是呢，就是一个这个就是
有可能是密测呢，它有点像过滤器的那种概念，就是过滤的话呢，它可能会这个一些就是留下来的真正的是最精要的，所以就应该有可能是过滤的意思。测呢就是过滤器的意思啊。OK， 这个这样，这龙进行的法，持名年修文，成就寺庙刊什么的。然后这个呢，就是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个持名的年修文，这个年修文这个概念特别重要的。年修文的话呢，就是念住养了业，念吧就是念，念名就是岁念，住吧就是成就，成修，住吧就是修，入庆就是大修啊。所以这四个呢，主要是这个宁玛的经常成就法的最根本的一个升级彻底的年修的四个部分啊，也就是四支年修法。所以这个年修法要展开讲的话呢，我们今天没办法。所以关于这个部分的说明，其实很多大宝符章啊，那些里面每一个符章的这些成就法后面有它的相关的年修文，所以这个年呢，不是说年纪和修行，不是那种概念，它是一个专有名词，有四年修，这个念咒样的四年修。年修四支应该可以，年修四支叫念咒样的一个，所以这四支呢，就是一开始的实修到成就之间的一个观想的过程，修持的过程，还有闭关的时候，你必须要懂得这个四年修的相关的一个概念，所以这个就是一个成就啊，就是这个部分的一个说法。还有木法大了后，这个呢，就是王木也可以，我当时把它翻译成后肥什么，但是呢，就是这个实际上呢，王母也可以，是这样的。但是呢，为什么叫木法大了呢？那个呢，经常我们看到的那个里面说大了佛母，好像是这样的，大了佛母，但是呢，稍微有点不一样的藏文叫勇嘎的心节目。用嘎就是有那个特殊的教法的意思，用就是木的意思，亚嘎就是这个下面有一个叫吉祥海路卡叫亚嘎，就是父法木法夫妻和木系的这个龙井娘的里面的特别的这个本尊的父和木的体系，所以这个父的部分是巴达海路卡，木的部分是那个大了父母，所以它的真正的名字叫勇嘎，所以勇嘎应该要翻译为木法，那就是它的这个木法的根本的它的本尊是谁呢？当然是一足吉佛母或者金刚玉器母，所以叫它大了王母可以，大了后为什么也可以，所以这个它的是为什么呢？它的这个法的缘由。法的怎么取出来啊？当时可能怎么这个莲花生大是怎么穿的啊？然后金刚灵巴的怎么取出来等等，有可能再讲这些细节了。还有这龙进行的法木法加持观点 ，OK， 这个木法有一个加持观点是一轨，这个加持观点是。有两种概念，有时候随序观点也叫加持观点，或者可能摸个头也可能叫加持观点，但是这里不是这样，只是加持也是加持，又是观点，所以叫这个观点叫加持观点，实际上是正式的一个观点。OK， 这个正式观点就是有包含四观点的这个正式的观点，新路万个，这就是一种这个一个加持来形容强调这个观点。但并不是说是这是一个加持而已，简单的加持，不是这样的。OK， 自龙进行的法，木法错加，大了对这个错加的用法错加，这个错加也是错加佛母，所以这个根本成就法，那当然这个成就法，它的根本成就法，成就法，因为它有一些相关的其他的这个一些这个成就法，所以这是根本成就法，它就是这个大了渺满 ，OK， 这是一个它的成就法啊。然后呢，龙静静的这木法大了的这个
根本连续文，你看它也有一个根本自己的，在前面的是这个持名踪迹的连续文。那因为这个本尊不一样的时候，咒语不一样的时候，还有父母或者比如说哪一个是更次，比如说他的这个西增怀柱啊等等的一些这个事业成就的一些相关的缘起上，还有一些细节上的差别的时候，那个连续文的一些关键点也会有一定的观想方面呢不一样嘛，所以就是连续文。母法大了后这个后位的这个连续文的这期限 ，OK， 这个就神坛明说，这个就特别重要，因为其实他们有一个勇敢这个大乐父母的。也可以这么说了啊，这个一周就父母的这个根本成就法当中的，他的观想呢，他的身上观想这个与这个空性插图的24域区域的域血域的域，所以24域空性插图的。然后都在观想在这个要身体，而且这个插图的所有空性，所以呢，就是比如是扎伦达拉，外在的扎伦达拉，这个是一个地方的名字，可能在这个离达兰萨拉比较近的一个地方的印度的一个密法的神地的名字。但是如果我们这种修持当中呢，你的头顶就是代表着这个扎伦达拉等等这种整个的这个空性插图的这个24个区，就观想在你自己的身上，它就是这个的，就是在内杂的这个空性插图，就是你的自身，你的身躯，所以这个身躯的诞生的这个个别的位置，具体的这个观想的这个详细和明说，就是这样母法空心智。母法空心自受仪轨这个自受观点和是自己你得到过基础观点的前提下你有一个自受观点，这个经常也在格鲁帕、萨迦巴、塔贝经常他们这个大如来或者这个不动如来都有自受观点的，所以这个自受观点的一个仪轨。这个自受观点呢，就是你自己就是念一遍这个仪轨，然后就是观想这个仪轨的，按照这个仪轨去观想这个观点。但是那个其实是你本身你得到过观点的前提下，你后面就可以，或者我们这个法会的时候，集体就是有念这个自受观点的自受仪轨的观点，它的名字就是在后面叫开显什么观点义。忘个顿，就是这个里面就是完全开显了。然后呢，持名木法的火功，我感四大事业之库，所以这个火功本来就是经常呢，比如说你闭关3个月3年包括1个月你就结束之后，经常会做一个火功，因为火功呢，你这个获得成就的一个就是这个一个有成就的一个方法，尤其是四大事业的西增怀柱的事业都有个别的这个火功，而且这个火功有2种，一个火功是可能是个别传承的火功，一个是有可能是这个不是个别传承，个别事业的火功，有可能是总集的，所以这个持名木法或者这个一座节的这个父母的大乐父母的这个火功呢，也比较简要的不是很复杂的。然后呢，这空性大乐后肺的这个3圣甘露 ，OK， 这个就是辟谷什么的，这个它确实就像这个道教里面也有这种说法。然后呢，这个叫君临。那这个金刚乘和藏传佛教还有伏藏里面也有很多各种各样的，还有龙钦巴大师本身的4心地当中也有 ，OK， 就这些的。还有呢，这个自龙钦清的法木法空性内修 ，OK， 这个就是刚刚前面的根本成就法可能是外修，现在是内修，内修叫大了精要的这个宝藏品这是就是那我本来想呢一次所有都讲完，但是现在看起来是有点难，
所以我们就今天讲到这里了。但是得里，如果真正这个对那个内容有兴趣的话，我们就是就进一步的去继续讲这个内容。Namo